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轮到后学代读，请各位前贤把麦克风关起。圣帝君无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金临天下尘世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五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灵。观圣帝君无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诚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恶目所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所提合同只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闻香导诵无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劫寇平定，魍魉邪魔鸟无踪影。先论修身诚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目视明就通晓人情。地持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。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肉存恶心，盈满暗骗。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，视权入善。以富压贫，利令自分。犯者反省，事物怠慢。眼业快刀，毫不留情。淫罪公职，敛财薄利。占为己有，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。大事须弥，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。酒色财气，强困尊人。特举俊言，难刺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纯阳醒察，心存未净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，暗示无欺。二六慎独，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谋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笑白水，一身洁清。名不伤察，直不尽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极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敬以修身。与汤罪己，节作罪人。不信亦说，行无偏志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，微鸾显化。修身阐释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勿待改，勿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
行孝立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泽民德丰。曾子三行，克族济济。王乡整亲，夏粮冬婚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刑。夫子生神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内。老少皆人才，衣为亲。家有父老，无力为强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被。兄有弟恭，亲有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德后辈，家园义行。婆媳着理，妇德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灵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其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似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门。智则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今人城中，国有真祥。君霸纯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精诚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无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虚言胆诚，不污德平。正歌代战，精进不懈。焕颜直谏，常有未争。今时古乐，君悦古人。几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仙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平随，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岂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信实，天下启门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柱节，所呼亦成。孟子信善，是端之花。今得义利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欲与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书无困无，第19载。汉贼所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云学吞占，不昧忠心。资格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蜀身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因果成。成人取义，去邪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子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独
忠义心，丰常仔细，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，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言失辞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语，于义殆尽。无允则混，无度则分，无伦理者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无道德。真修道子，修己言律，丝毫不夺，拈花言行，是期或戳砥砺谋，是读八谁当然无成，穷不思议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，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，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，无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紫禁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会拜，实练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胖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腰志不生，魔当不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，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恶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无魔真经，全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心斋勿忽，时叩首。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。灵宝齐鲁迎三地，莲花印正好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尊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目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逢查得清。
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尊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，得起照起遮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梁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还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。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杨明华。于侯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子仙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。自守自导，自守自导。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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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前贤默写导读到此。谢谢你认慈悲，感谢你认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灯时慈悲。还有各位
前贤们，大家一起诵经哦。大家晚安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的各位护理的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了。